几名男子在门口聊天，看到大批民警到场，立即拔腿狂奔，冲进屋内，展开一场警匪追逐。只见民警追上前往屋内推进破门攻坚，发现场所里面五光十色，开着电音音乐，不少人还在舞池狂欢。民警见状，大声呵斥，要现场的人趴下别动，来听一段警方访问。在大寮地区呢，有一处铁皮屋经营地下舞厅，这个铁皮屋呢，平常没有人出入，但是到了星期五、星期六的晚上，就会以越南籍的劳工为主要客群的地下舞厅。 另外呢，有舞厅人员从中贩卖毒品、咖啡包以及K他命，供应外籍的劳工吸食助兴来轰趴，当场查获73人，其中呢有越南籍有64个人。事发在上个月22号，高雄一名谢姓嫌犯把大寮区一处铁皮屋改造成舞厅，每到周末夜晚就会吸引大批外籍人士群聚，吸食违禁品。警方跟监搜证，兵分多路包围舞厅，除了查扣大量违禁品，还有赃物，同时逮捕舞厅负责人、会计等嫌犯。 还有本国籍男女9人，64名越南籍移工，而其中还有14名是失联移工，全数被一并带回，依法侦办。